人类为什么会沦为怪物餐桌上的美食？是人肉太好吃吗？还是人类与怪物之间其实发生过一些事呢？大家好，我是魔女嘉儿，今天将给大家带来索玛丽与森林之神下半部的剧情。详细提要：乌佐伊发现了养父海德拉杀死并吃掉了他母亲的事实，但回想起这些年来自己和海德拉的相处，他选择了原谅过去，父女俩和好如初，让格雷姆父女穿行沙漠。格雷姆当初是听闻沙漠的尽头有人类才过来的，然而整个沙漠半个人影也没见着。眼看自己时日无多，格雷姆决定听从海德拉的提议，前往聚集了全世界智慧的魔女之孙。双方就此分别，乌佐伊和海德拉继续为治病踏上旅途，格雷姆则带索玛丽来到了目的地魔女印记图书馆。经图书管理员确认，藏书里确实有一册记载着人类的书，哈莱伊所传记。书本轻轻松松就被索玛丽找到了。お父さん、本見つけた。本当か。今持ってくぞ。图书馆里出现了一堆食书鱼，索玛丽不听劝，坚持要保护图书，结果护书失败，不仅眼睁睁看着食书鱼吃掉了里面的内容，自身还遭遇了生命危险。为了保护他，格雷姆动用了自己的能力，但每使用一次都对身体造成很大的损耗。索玛丽对此又自责又心痛。就在此时，图书管理员想到他们可以从借书记录找到读过这本书的人，说不定可以问出书里的内容呢。经过查询，他们发现这本书只在300年前被图书馆馆长借过一次。馆长因年迈身体非常虚弱，在格雷姆说明来意后，他坦言那本书其实就是他写的，里面讲述了一个他祖先流传下来的故事。很久以前，他们的祖先魔女菲欧朵拉遇上龙之旋风，被吹到了很远很远的哈莱伊索村，被人类少女米亚害之格雷姆所救。聊天时，菲欧朵拉不小心说起了种族话题，结果村民一听马上变了一张脸，不断质问菲欧朵拉到底来自哪里，直到格雷姆保证说菲欧朵拉是人类，他们才松了一口气。人类因太过脆弱又胆小，所以遇到强大又未知的生物时，会以驱逐对方来获得安全感。菲欧朵拉深深了解了这一点，故开始隐藏能力，住下来疗伤，不仅和救了他的米娅成为好朋友，其乖巧懂事的性格也深得村民的喜爱。一段时间后，格雷姆预知明早将出现龙之旋风，风向能把菲欧朵拉吹回原来的地方。然而就在当天，村里发生了一件事。人类抓到了一只异形，对方什么也没做，害怕的不断求饶，但人类就因为他们长得不一样，就残忍的杀死了他。在他死后，大家还往他的尸体不断丢石头，米亚也是当中的一份子。联想到身份被发现，人类也会将他杀死，菲欧朵拉害怕的躲在树下，米亚前来找他，不料龙之旋风提前刮来，直接把米亚吹到了悬崖边的树枝上。眼看树枝就快断了，人类却无能为力，菲欧朵拉只能在大家面前使用魔法飞下去救米亚。お前、人間じゃなかったのか。出て行け、化け物。一片骂声之中，菲欧朵拉离开了。米亚醒悟了自己的错误，大喊着告诉菲欧朵拉，他们是朋友。哈莱伊所传记的故事就到这里。あなたは私たちが怖いですか？怖くない。友達もいっぱいいる。ならきっと大丈夫。私たちは分かり合える。临终前，馆长提示格雷姆一路往西，可能可以找到人类。在那之后，他幻化为成千上万的蝴蝶，消散在众人眼前。画面一转，父女俩告别了魔女之村。当天雨下了很久很久，他们途经一座树屋，发现里面没人，便决定借宿一晚。在索玛丽的恳求下，格雷姆依照食谱给他烤了一个蛋糕，结果吃着吃着，他发现自己有一颗牙齿松动了。来不及把事情告诉爸爸，门外来了想进来避雨的人。打开门一看，那人居然是药师静也和他的助手八柱。静也打算到附近的镇子向一名牙医讨教，恰好正值做了鱼前往西边的必经之路，于是四人结伴一起出发，来到了这座治安恶劣、居民大部分都绝非善类的镇子。
在拜会牙师见识了可怕的拔牙过程后，索玛丽害怕被拔牙而迅速开溜，随之一不小心就撞到了路上的恶人，对方还开口就想讹钱。迫于无奈，格雷姆和巴柱出手教训了这群人，索玛丽也在过程中掉了第一颗乳牙。加斯把乳牙装在盒子里交给格雷姆。作为旅人，格雷姆一直惯行着行李越少越好的概念，但这次格雷姆却把盒子收了下来。思い出だからな。全部埋まるの楽しみだな。そうだな。一行人来来回回找不到适合落脚的地方，突然某家旅馆的老板找上了他们。原来从刚才的打斗中，他看中了格雷姆和巴柱的身手，想要在接下来客流量繁忙的一星期委托他们当旅馆的保镖。除了应有的酬劳作为答谢，他也会在镇子外给他们提供住宿和各种物资。就这样，两人接下了为时七天的委托。怎么也想不到，这个决定是造成一场不幸的根源。深夜，七爷问出了自己一直想问的问题。ソマリちゃん、あの子はさ、人間だよね。在他的询问下，克雷姆说出了自己遇见索玛丽的经过。某个雨天，黑市的运送部队途经森林发生了意外，运送者和车里的货物全体遭难。格雷姆在猫咪的智慧下找到了唯一幸存的小女孩。小女孩虽无外伤，但失去了之前的记忆，开口就把格雷姆叫做爸爸，而且还走到哪里跟到哪里。外のものに干渉してはならない。あの人間の子供は餓死するか。格雷姆为了这孩子一次又一次打破了原则，从一开始的偷偷照顾，到后来动手为他打开枷锁。联想到自己死后他无法独自在森林存活，格雷姆决定带他去寻找人类。出发前更是借用了当初发现他的猫咪墨绿索玛丽的名字，为他取名为索玛丽。故事说完，格雷姆让静爷看了自己的身体状况，外皮所剩无几，肌肉产生裂痕，体液露出。他恳求静爷在自己死后帮忙照顾索玛丽，得到了静爷的答应。接下来的一连几天，格雷姆和巴柱外出工作，闲着没事的索玛丽决定给爸爸准备一份礼物。然而绞尽脑汁，他都想不到应该送些什么。中午，旅馆老板的妻子罗莎前来给他们送物资，发现他们正烦恼礼物的事，便给他们出主意，教会他们编织幸福手绳。大切に編むぞ。まあ、なんていい子なのかしら。拥抱索玛丽的那一刻，罗莎的脸色瞬间变了。久しぶりじゃねえか。間違いないわ。あれは人間の匂いよ。执行保镖工作的最后一天，罗莎好心给他们介绍了一条安全避开危险地带，只有当地人知道的密道。これ、お父さんに。私。索玛丽把编织好的手绳送给爸爸，没想到爸爸在市集也默契的给他买了一条。父女连心，幸福就是那么简单。一行人在积雪上开心的打了雪仗，堆雪人，收拾好心情，准备明早出发。然而，格雷姆却发现了在不远处准备来抓索玛丽的坏人，对方来势汹汹。为了保证索玛丽的安全，巴柱决定留下来为他们争取时间。格雷姆和静野则带着索玛丽打算通过罗莎介绍的密道离开。结果走到很深，他们才发现桥已经断了，前面一批强盗全副武装步步逼近。无奈之下，格雷姆抱起二人，又一次动用了自己的能力。力を使ったからか。体のきしむ音が止まない。罗莎出现在通道的尽头，假意给他们送地图，一步一步带领三人踏入他设置好的陷阱。为什么罗莎和夜种族们会那么憎恨人类呢？事情源于两百年前，人类的孩子被野狼袭击了。路过的夜种族奋力赶走狼群，还好心把孩子送回家，结果人类却是非不分，举枪杀死了他。而且在那之后，同样的事情还发生了好几次，于是异种族们意识到这就是种族歧视，所以只有人类通通灭绝，他们才能活得更安全。それはソマリちゃんには関係ない。やむを得ん。格雷姆拼尽全力想要保护索玛丽，
奈何身体早已到达了极限，当着所有人面前他倒下了。ソマリを連れて行くな。为了阻止接下来发生的事，格雷姆以燃烧自己的生命作为代价，展示出前所未有的愤怒与强大。作为一名父亲，他愿意牺牲所有去保护自己的孩子。在自己又一次倒下之前，他出于本能想杀光那些会对索玛丽造成威胁的人。这次的后果是，格雷姆失去了一只手，体内组织损坏，日常活动大部分都被限制了。残された時間は不明。他努力去适应只有一只手的生活，却发现自己再也不能像以前那样照顾索玛丽。这样的他，该如何面对剩余不多的时间？又该如何好好和索玛丽道别？怀揣着心事，他跟随静野等人来到了一座陌生城镇。这里正举办着一个感谢祖先的祭典，这里的人相信一种叫锋利花的花朵会以光明指引亡者的灵魂回到家人的身边，相信死亡并不意味结束。人挤人的祭典上，偶然的几个瞬间，格雷姆察觉到巴柱是个可以取代他的可靠之人，跟着他索玛丽也会幸福的。索玛丽转头看向爸爸，才发现爸爸已经不在了。おそらくゴーレム君はもう戻ってこない。お父さん、お父さん、お父さん、お父さん！无法接受爸爸的不告而别，索玛丽发疯似的往森林跑去，激动的请求爸爸不要离开他。ソマリの幸せのためなんだ。格雷姆以极度冷漠的表现推开了索玛丽。告诉他，格雷姆是没有感情了。这一次，索玛丽一步也没有妥协。他极力反驳：如果格雷姆没有感情，为什么总是担心他生病受伤？为什么总是牵着他的手，害怕他走丢？为什么总是陪着他入睡，害怕他孤单？私にも感情、心がある。索玛丽的一字一句，让格雷姆醒悟，自己也是有血有肉的生命。回过神来，他与索玛丽之间的羁绊也早已超出了自己的认知。他想继续看到索玛丽的笑容，想继续作为索玛丽的父亲，哪怕与全世界为敌。1秒でも長く、たとえ魂になっても永遠に。他们的旅途还在进行着，即使明知道总有离别的一天，但只要深信死亡不是终点，这份羁绊，这份感情将一直一直延续下去。